这是哪儿？这不是你该来的地方。我要去找我女儿。这狗是我，我必须马上回去找露露。露露，你看，这是谁的狗啊？糟糕，真麻烦。哎，你给我等着！怎么能遛爸爸了？我为什么要闻这棵树？这狗这么讲究。从天而降的小狗给江路带来了前所未有的转机。这炒作方法真的绝了。晴天，我这次特别有信心，只要……其实我早该明白，所有人都会离开我。不不不，小狗小狗，大黄狗呼叫小红狗，爸爸回来去陪着你的。你在哪儿啊？露露，对不起，爸爸没能保护好你。爸爸，我好想你，希望你可以回来。希望你能回来。希望你能回来。我很想你。我希望能够完成我对他的承诺，去做到一个父亲应该做的。不下肉体大白，爸爸在。不用怕，我的爸爸是全世界最好的爸爸。只要你相信，爸爸会一直陪着你的。